给我杀！这里，还有这里，严加防守。报，大都督，这些军和崔家军攻势太猛，四处架设云梯，几个城门都有工程锤重击，我军将士疲惫不堪，死伤惨重啊！令进军后营上城墙，严守城门，一步都不许退。退者军法处置。是。那些乱民竟与士兵动起手来，有的还抢守城用的火药，请大都督示下。城中乱民一个不留，统统都杀了。是。大都督，目前城中已乱，情势危急，大都督不如提前退走，到潼关再做计较啊。只要守住这几日，我们郑百余的大军就会回来了，自然会将镇西军和崔家军包抄围剿。大都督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不要再说了，灭所有兵士。大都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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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都督。
既然我已经与李逆暗中商量好里应外合，那我们必须要在宫内也给孙静致命一击。娘娘，你……哎呀！父皇莫急，儿臣准备了快马。如果战事不利的话，儿臣一定会护送父皇南撤的。只要进入江南岸，有长江天险的话，那定会安然无虞的呀。父皇，万一战事不利，儿臣愿意留下来，率后队抵挡敌军。倒是还请大哥护得父皇先行一步。二弟你果然是忠勇可嘉。大哥是父皇长子，将来这天下大事和父皇都要倚仗大哥呀。我若是能留下来抵挡住敌军，护得父皇和大哥周全，就算是死也值得。哎呀，莱儿真是一个孝顺的好孩子呀！哎，二弟呀，二弟你不能，陛下，陛下，启禀陛下，前线来消息了。快说，秦王破西长京了，恭喜陛下！秦王大破孙贼，已经领军攻入西长京。什么？恭贺父皇！父皇洪福齐天，必有天下，秦王才可以收复西长京啊！恭贺父皇！父皇重用秦王，秦王才能收复西长京，此乃父皇明鉴千里，是天下之福啊！好，很好。哎呀，吴国师说的没错，朕就是真龙天命。只有朕登基为帝，才能够拯救天下苍生。恭贺父皇！那年我16岁，按照惯例入宫拜别先帝，启程去劳兰关。那时我犯了错，先帝十分生气，不愿赐剑，便命人传话于我，让我安分守己，不要再给李氏子弟抹黑。殿下现在已经收复西长京，也可以告慰先帝在天之灵了。追孙敬的人如何？哦，经过几次短兵相接，还是没能拦住他们。孙敬的亲信副将誓死护卫，看来孙敬现在应该还是昏迷不醒。他们且战且退，已经连夜退到潼关了。崔大将军呢？这破城之后，崔大将军便率队入宫，在建元殿前下马，后入云霄台。他说了一句“一行阑珊，不过如此”，便率队出宫，前往了城外崔家军的大营。不过如此，我也想如他一般，破城杀敌，到最后再来一句“不过如此”，拂袖而去。这才是真正的大将风范。殿下，您与他还是不同的。可此时的我，十分羡慕他。殿下出劳兰关，率兵秦王平定天下，现在已经收复西长京，所以从此之后，你不与世人相同，也不能再说羡慕他人了。是啊，多无趣啊！唉，阿莹呢？他跟崔大将军一起出城了吗？哇，
就是皇宫啊！哎，小伟，这里好像除了楼高一点、屋子大一点以外，也没有什么不同嘛。你看，咱们现在待的地方叫做玉辉楼，往前那边是建元殿、乾正殿、景德殿，那些都是前朝皇帝理政的地方。那个高墙后面就是东宫，以这个玉辉楼为界，再往后就是后宫了。哇，这么大一片屋子，得住多少人啊？皇帝有10几个儿子，100来个孙子，人丁兴旺。宫里住不下，就等这些诸王成婚之后，给他们分府，住到宫外去。只可惜，孙敬谋反，把这李氏子弟几乎都屠戮殆尽了。哎，秦王来了。阿莹，有一件事，我想要拜托你。什么事？先太子妃萧氏，她忍辱负重，为了给孙敬下毒，自己也身中剧毒。如今她性命垂危，我想要请桃子给她医治，因男女有大方，请你代为照顾。原来是他给孙敬下的毒。你放心，如此大义之人，我定不负你所托。就是这盒口脂，娘娘说，若在饮食中下毒，只怕会引得孙敬察觉，所以才下在口脂之中。娘娘还说，这毒药啊，有一股甜香，也只有口脂的花香，才能掩盖住它的气味。而且只有一次机会，终于等到攻城之日，他立刻将毒药涂在了自己唇上，全然不顾这毒也会侵入他的心脉。娘娘，真是冲着同归于尽去的。儿臣见过父皇。免礼免礼，谢父皇。秦王遣了兵马出城来迎接。朕作为天子，要摆了大驾，回西长京，接受百官的朝贺。父皇，儿臣有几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有什么当讲不当讲的？说。如今秦王已经收复了西长京，立下了不世之功，不知父皇打算如何犒赏秦王？他可是朕的儿子。再说了，为君父分忧，这不就是他的本分吗？还有什么犒赏啊？父皇已经封三弟为秦王了，这众亲王之中，唯以秦王的封号是最为贵重的。若是再犒赏的话，也只有封三弟为太子了。你说册他为太子，立嫡立长都轮不到他，你就说说为什么要册他为太子？若父皇眼下无立三弟为太子之意，他又刚好立下了大功，没有犒赏，只怕这别有用心之人会挑唆三军，到时要闹出什么哗变，那就不妥了。这哗变？这是父皇莫慌，父皇回宫之后可以打开宫中内堂。据说这孙贼走得匆忙，
宫中内堂中的贵重财物都没有带走。内堂？是啊，父皇，父皇不妨打开宫中内堂，赏赐给收复西长京的将士们，将士们自会感激陛下的圣恩，就算有人煽动，也不会跟着闹事。还是俊儿来儿的法子好啊！朕回到西长京，就把宫中的内堂打开，犒赏三军。陛下公参天地，泽披万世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陛下公参天地，泽披万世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娘娘，娘娘你醒了。娘娘你醒了，醒了就好，醒了就说明毒性稍减了。外面是什么声音啊？娘娘，您都昏睡了好多天了。亲王殿下率镇西军收复西长京，迎陛下回宫。今日啊，陛下受百官朝贺，外面的声音正是三军的谢恩之声。我们赢了，我们赢了，我们赢了。娘娘放心，我们赢了，赢了。这两位姑娘是？娘娘，这是崔家军中的何校尉，受秦王所托，特来照顾娘娘的。多亏何校尉带来桃子姑娘，每日精心配药，才终于解了娘娘的毒。多谢何校尉。娘娘大义，救了天下人，何某应该替天下人谢谢娘娘才是，又怎担得娘娘一个谢字？这寝殿不错，就是这个帐幔有点旧，都换新的。是。儿臣见过陛下。免礼免礼。哎，秦王你来的正好，这次收复西长京，你立下很大的功劳。说说看，想要什么赏赐？是金银，还是要封地啊？陛下，儿臣什么赏赐都不要。儿臣想请旨，待儿臣派人寻回太孙后，还请陛下应允迎回太孙。太孙？孙敬谋乱之时，弑杀先帝、先太子，幸得云长将军韩畅护卫太孙逃走。陛下，太孙乃先帝嫡传之血脉，请陛下应允迎回太孙，并令其为储君。哎呀，这么大的事，朕还要考虑考虑。陛下，先帝崩，先太子殉国，太孙继位，是名正言顺之事。朕都已经说过了，要好好考虑一下。你先回去吧，这一阵子你也挺忙的，先回去好好歇歇。没什么事，先不要进宫。是。娘娘，你还是再用一些吧。锦娘，
孙静还活着吗？是。按理说，我应该忧愁，因为大患终究未除。可是想到当初，他浑身是血冲到宫里，握住我手的那一刻，我心里在想什么？我是先太子妃，娘娘，我在东宫的那段日子里，我活着，但只是一具躯壳。唯有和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才会感觉我是真正的一个人。可我是先太子妃，我本不该心悦于他。娘娘，我知道，我不会再说了，不会再有人知道我与他之间的过往，再也不会有人知道此刻的我还是爱慕于他。我与孙静须臾为一，我铭记一时，死不足惜。娘娘，您切不可这么说呀！放心，我现在是不会死的。我还要确保太孙平安归来，我要看着他长大成人，到时候我才有颜面到地下去见先太子。娘娘，不要！你还舍得来看我呀？我以为崔大小姐早就把我抛诸脑后。齐王殿下为何如此健忘？明明是齐王殿下让我去照顾萧妃娘娘。萧妃娘娘今日的身子终于好多了，吃了半碗粥也能说话了。我这才有空出宫来看你。我一出宫就来看你，都没有去见我阿爹，你还不领情？那我走了，我要出城去见我阿爹了。哎，说笑的嘛。这样子，你陪我一会儿。待会儿我陪你一起出城去拜见崔大将军，好吗？你就不怕我阿爹再把你捆起来，塞到箱子里去？那你还是会救我的呀。那可不一定。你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不高兴的事啊？不然为什么一个人躺在这儿？没有，发闷看了一本书，闲的都快要睡着了。
我听说陛下开了宫中内堂，散尽钱帛，犒赏三军。按理说你立了这么大功，你这秦王府应该是车水马龙的，怎么如此静悄悄？我又不喜欢那些文官。再说了，我是秦王，我又领着镇西军，结交文臣多有不便；结交武将呢，那更是瓜田李下。所以我就想闭门谢客。这些文武百官也知道我的性子，可不敢上门来聒噪。旁人倒也罢了，难道不应该去拜见一下故乡吗？前日在朝上，故乡官复原职，陛下还要赐他一个爵位。但故乡跪谢立辞了，真是风骨过人。之前收复西长京，他也帮了不少忙。所以那日下朝之后，我便去了故乡府拜谢了故乡。光是拜见致谢就完了？那他连陛下的赏赐都不要，那我还能怎么办？既然都去了顾府，就没有见见顾婉娘吗？我去见顾婉娘做什么？你见她做什么，我可管不着。哎呀，你吃醋了？我没有。你就是吃醋了。我才没。我要出城了，见我阿爹去。我陪你，免得你不放心。不要不要不要！别吃醋了啊！两位客官，瞧瞧，选点什么？咱们店里的果然啊，那是饱满香脆，唇齿留香，客官一定满意。这里每一样都给我来一份。客官，您稍后。你当日在信中说，待入京之后一定要一起来这家干果店。今天算是如约而至了。这一次买了这么多，够你吃一些时日了。怎么听起来有点不情不愿的？倒也不是不情愿，只是一想起来，今日一别，不知何时才能再见。17郎突然做小儿女之态，还让人挺惊讶的。本来呢想少买一点，这样你每次吃完了就会想起我。但是我后来想想，还是多买一点吧，这样你吃的时候就会想起我，更好。谁吃干果的时候会想起你啊？我呀，我吃的时候就会想起你。毕竟，你喜欢的，我也会喜欢。客官，您的干果好了，谢谢。哎，走，走吧。娘娘看起来好多了，走路也稳了许多。桃子姑娘说，只要加以调养，日后便再无大碍了。何校尉到。娘娘，娘娘今日觉得身体好些了吗？好多了，快过来坐。谢娘娘。看娘娘的气色是好了很多。桃子跟我说，娘娘的毒解过之后，身子会十分虚弱，需要用一些血参补一补才好。我告诉了秦王，秦王便挑选了一些上好的血参，让我带进宫来送给娘娘。替我多谢秦王。娘娘客气了。前些时日，听姑娘说，你是崔家军中之人。受秦王所托，一直在宫中照应我。真是辛苦姑娘了。没有，娘娘您客气，说是照应，不过都是锦娘还有宫女们在张罗，我也就是过来陪着娘娘说会儿话而已。姑娘，是秦王的心上人吧？
我虽从未见过秦王，但在我处境最难之时，与他通过密信，他的为人之道，从种种细节能窥见一二。我知道他府中并无女眷，你一定是他的心上人，他才放心将我托付于你。娘娘真是敏慧过人。我是一个世节无益之人，唯有一死，才能了断此生。当初秦王答应过我，一定会帮我寻回太孙。我知道秦王也是一个信守承诺之人。我的身份是先太子妃，如今在宫中处境尴尬，十分不妥。我想离开宫里，去一个僻静之处，找一处安身之地，也请姑娘转告秦王，成全我。娘娘放心，秦王必定会答应安排。你真的姓何吗？疏朗得当，原来世花你也颇具天分呐。秦王前日来了，我本来打算命你出去与他相见，可是后来一想，还是算了，此时不宜，以后多的是机会啊。是。陛下回京之后犒赏三军，可是唯独对秦王没有任何的赏赐。我想，陛下身边一定是出现了小人，八成是听信了谗言。世间事无碍如此，功高震主，赏无可赏。大概这也是陛下的为难之处吧。确实啊。秦王呢，已是众王爵之中最为尊贵的了。可是，秦王他收复两京，光复我大禹王朝，立下如此泼天大功，一点赏赐都没有，实在是说不过去啊。父亲是觉得，陛下正值春秋鼎盛，此时还无意册立太子，不然的话，要册是必册秦王。可是信王居长，齐王自有得陛下私宠。自陛下登基以来，还未册封皇后，皇后所出才是嫡子。微服打算明日上书，恳请陛下追封秦王生母。秦王立下如此大功，其生母就该被追封为皇后啊。听说秦王生母出身卑微，管他出身卑微不卑微，能够生下秦王这般出色的儿子，那生母还不该被追封为皇后吗？朕意已决，信王齐王的生母董氏追封为昭成皇后，秦王的生母刘氏追封为昭仪。陛下，臣以为不妥。臣复议裴大将军，追封一是陛下恩典，二是为了礼序人伦。秦王自劳兰关起兵之后，平定宇内，收复两都，如此功绩，生母若只为昭仪，恐怕难以彰显陛下临诏万方之恩典。陛下，臣以为
刘氏诞育秦王，理应追封为后。臣附议，末将附议。臣附议。你们一个个的，口口声声说秦王立下大功，收复两都，东都呢？陛下息怒，都是儿臣无能。你闭嘴！刘氏出身卑贱，难道就因为她是秦王的生母，就必须追封为皇后吗？陛下，既然生母出身卑贱，惹陛下不喜，臣自请褫去王爵，去劳兰关属变。你，陛下请息怒。秦王生为人子，感恩生母诞育之恩，乃人之常情，请陛下恕秦王。滚！你给我滚！朕不要再看到你这个逆子！滚！莫无君父！莫无君父！陛下口谕：兹秦王出言不逊，藐视君父，咆哮廷议，特旨申斥，免去秦王行军大总管一职，令在秦王府中闭门思过，不奉谕，不得出府门半步，不得参与军事，不得妄议朝政。钦此。臣李逆，谢陛下恩典。我年幼的时候呢，奶娘和我说，我要有什么心愿，就折一个竹蜻蜓。等它落地的时候，那我的愿望就实现了。那个时候呢，我特别想见到我阿娘，别人都有阿娘，就我没有。于是我便折了好多只竹蜻蜓，翻到墙上一只一只的往下放，直到全部放完的时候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奶娘是哄我的。这一个心愿，无论折多少竹蜻蜓，都无法实现。放开我！地上放开我！你娘是最卑贱的婢女，你一生下来就把她给克死了。哎呦，好了啊！你说，为什么抢你兄长的东西？我没有抢他的东西，是他抢我的竹蜻蜓，还骂我。他骂你什么了？啊？啊？你倒是说呀！他到底骂你什么了？说不出来了吧？你这孩子居然敢撒谎！你我没有。你还顶嘴！我没有。你就是撒谎！没有。你还顶嘴！我没有撒谎。撒谎！没有。你再给我顶嘴！我没有撒谎。撒谎就是撒谎！撒谎！没有。撒谎！我没有。撒谎！没有。
小的时候，你就救过我的性命，后来又来到家中。无论我做什么事情，你都默默地支持我。当我犯了错，也是你来帮我承担。你用着我的年纪，不知道经历了多少危险，到最后也是为了救我而死。你做了10几年我的儿子，直到今天，为你立了这座衣冠冢，才能将你的真名示人。但在阿爹心里，你一直如同我亲生儿子一般。凤儿，阿爹定然会替你报仇。从今日起，你只是你，不再是翠莲，你就是柳成风。但是你永远是阿爹的儿子，你也永远是我的兄长。从未想过，你我主仆2人可以活着离开皇宫。您看，亲王殿下替娘娘安排的住处多幽静啊！再说了，大难不死必有后福，您还得接回太孙呢，将来您的福寿还绵长着呢。就是那银松滩，银松滩里鱼儿飞。17郎吃肉。梦儿美。17郎来，拿酒，老四，来喝水是把碗。干了，干杯！老来喝水是把碗。第一碗就是那野松配十八。哎，小裴将军，给你们的小裴将军上一份羊肉。好嘞，尝尝这羊排。来，给小裴将军肉，尝尝我们的羊排。吃这块。哎，小裴将军，这肉好。来，我们接着喝，继续。17郎，现在都这种局面了，你还有心情在这喝酒、烤肉、唱曲儿呢？哎，先来一杯。没有啊？来一杯。你知不知道，孙敬派往百越的大军？尝尝这羊肉好不好吃？看这次烤的怎么样？走。来，
外面有新王的耳目，讲话小声一些。这些天我一直在等你。此时孙静在潼关虽然中毒昏迷，但他早晚会醒过来。他派往百越的大军已经在返程的路上。若大军跟孙静在潼关会合，那就麻烦了。石七郎，那你的意思呢？这几天我一直在琢磨，最好的法子就是想办法让裴大将军派你去常州。这里是常州，这里是汉水，由南至北，这里就是截杀征百越大军最佳的地方。放心，这件事情我和父亲肯定会办妥的。还有一件事情要拜托你了。嗨，你的事儿我赴汤蹈火都会去办。赴汤蹈火倒不用，就是你可得帮我这个忙。放心。秦王殿下可有什么口信送来？那就有劳信使了。何校尉不打算看一眼吗？原来是小裴将军亲自替秦王殿下送信来了。这封信呢，麻烦你交给何校尉。哦不，你也知道，现在是崔小姐，她就在洛阳城外崔家军大营里。石七郎，你是有重要的事情要和崔家谈呢，还是说已经找到了收回东都的方法？都不是，是私事。哎，你这偌大一个秦王府，虽然说陛下用羽林军围了个水泄不通，但我就不相信了，你找不到人给你送信啊？耳朵呢？你有所不知，现在羽林军奉旨，每天要给府里一干人灯点卯，耳朵身手再好，一日之内来回也来不及啊。石七郎，我和你说了，崔家谁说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啊？这么快就变卦了？还有这盒刚买来的点心，你送过去，他爱吃。快点。石七郎现在已经被软禁在府中，但他却只惦记着给你写信。你真的不打算看一眼信吗？小裴将军放心，就算天下的坏人都死绝了，你们家秦王也不会有事的。殿下不顾风险，数次救你性命，你完全没有放在心上。看来，你果然就是铁石心肠。秦王立此大功，若是现在仍旧在朝中，陛下有何可赏？若是陛下赏无可赏，那秦王的2位兄长，还有朝中大臣，是否会记得？秦王父亲被禁足，表面上看兵权尽失，可实际上，他真的失去镇西军了吗？小裴将军也是领兵打仗之人，何时该冲锋，何时该扎营休整，道理是一样的。夜深了，小裴将军也不方便在我崔家军久留，我就不送了。告辞。送信来的人不是耳朵，有人现在很失落吧？没有啊，没有。大晚上肚子饿了吧？快吃口刚送来的点心，垫一垫。还是你最好，我真的有点饿了。快吃吧。小伟，这个点心不甜不腻，真的很好吃。那个信，你真的不看啊？要不然你看看。
这怎么是张白纸啊？小伟，你早就猜到了是不是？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李逆让裴元来搜信，就说明他虽然被软禁，但依然有可用之人，而且镇西军也仍旧听命于他。别的事情都不重要，干嘛要多费笔墨呢？哎呀，你们这两个聪明人，总这样一来一往的，累不累啊？是啊，比不上有些人，只要哨子一吹，那个耳朵啊就巴巴的赶紧跑来了。觉得这样真的能劝动秦王吗？秦王其人，外刚内柔，旁人见他征战四方，沙场拼杀，其实他的内心再柔软，再良善不过。只要话说得巧，就一定可以劝动他的。陛下责令秦王闭门思过，相爷不是说好多人上了奏书，说秦王的坏话吗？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正因为秦王这次立了大功，所以反而被旁人忌惮。如今陛下正在气头上，如果秦王不肯低头认错，只怕父子间会生了嫌隙，大大有碍秦王的前途。见过秦王殿下。顾小姐，本该要去府上拜望顾相，但如今我出门不便，还请顾小姐回府之后替我转达致意。殿下客气了。其实今日前来，并非父亲吩咐，而是婉娘自作主张。婉娘有一样东西想要送给殿下。顾小姐客气了，府中诸物不缺，不该收顾小姐的礼。此为婉娘亲手所绣。婉娘访遍京中故人，幸得有数人曾见过秦王殿下的生母刘娘娘的音容相貌，我就按照他们描述的绣了这幅刘娘娘的画像。绣好之后，我给认识刘娘娘的人看了，他们都说很像呢。殿下，我们小姐寻了好久，好容易找到几位曾经见过刘娘娘的人，又问了他们好久，问得可仔细了，再起了草稿，白天黑夜的埋头绣啊绣的，熬得眼睛都红了，终于将这幅绣像赶出来了。殿下，身为人子，不能承欢生母膝下，自然心中难过。可刘娘娘在天上有灵，得知殿下如今因才出众，肯定十分欣慰。多谢顾小姐，这幅绣像我就收下了。殿下是通达聪颖之人，自然也知道刘娘娘不会愿意殿下为了她的名分和陛下生分了。殿下，你看，这幅绣像我用了金线和银线，想着殿下若是将刘娘娘的绣像挂起来祭奠，也不会因为香火熏染而褪色。顾小姐想得太周到了，李逆感激不尽。殿下客气了。婉娘知道殿下不便待客，就先告辞了。小姐，你不是说要劝秦王跟陛下认错的吗？怎么后来又不说了，还这么快就告辞走了？原是我想错了。秦王将追封生母一事看得慎重。刚才我观秦王神色，
如果我继续劝他，反倒惹他不快了。再说，他收下了刘娘娘的绣像，此后每次看到绣像，必然会对我有所感念。既然如此，不如早早告辞了。秦王真的不想再当秦王了？那陛下还要再罚他吗？人中龙凤，必不会堕于泥沼之中。秦王这样的人物，什么小人都只能困扰他一时，绝不可能困扰他一世。回来了，回来了。别看了，没有回信，人家连你的信都没有拆。我又不是在等回信。不过有一句说一句啊，那个崔小姐有些话呢，确实还有些道理。她说你现在这个境况呀，那就像咱们冲锋打仗，何时该冲锋，何时呢该停下来休整，这其实你自己心里都有数。这什么呀？那是我娘的绣像，据说与她本人一般无二，我都没见过她。那这幅绣像绣得真的很好，简直是栩栩如生啊！是啊，顾小姐送来的，说她绣了很久。顾小姐送的？看来这个顾小姐对你很有心啊。失气了啊，她是不是对你有意？我与她压根儿就不是一类人，各花入各眼。我呢，还是喜欢崔小姐。那崔小姐，人连信都没看。医师以秘药辅以针灸解毒，说毒素已经被拔得七七八八了，这毒甚是绵长凶险。大都督，大都督，大都督，大都督。当初我答应秦王，如果他承诺保太孙平安，或太孙继位，我就想法子毒杀孙敬。为此我不惜与他共赴黄泉，可没想到居然没有毒死他，反而让他脱身去了潼关。倒是我失信了。娘娘，你已经尽力了，只是天不遂人愿罢了。秦王昨日来信，说孙敬虽战败，但威胁尚在，万事还是谨慎为上。你快写信给韩将军，让太孙暂且还是不要暴露行踪才好。是。殿下，萧妃娘娘传讯来了。母妃怎么样了？秦王哥哥收复了西长京，却一直没有母妃的消息，我还担忧母妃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呢？殿下放心，萧妃娘娘无碍，已经在西长京城外的青云观安顿下来了。那如今京都光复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回京了？殿下，萧妃娘娘传讯来，就是叫咱们暂且忍耐。孙敬还盘踞潼关，京都里，秦王是可信之人，信王、齐王均野心勃勃。娘娘，让我们继续小心藏匿，只怕还有各方
欲对殿下您不利呀。我知道了。信王要领镇西军去常州。是啊，今天在朝中，父亲刚说让我领兵去常州，阻击孙敬造反百越的兵马，信王就立时自荐领兵，还有几个迂腐文臣跟在后面说，我朝自建制以来都是由亲王任行军大总管，现在这个局面由信王领兵最为稳妥。这不是胡闹吗？大洛阳是怎么丢的？让他去领兵，岂不是让我们镇西军白白送死？哼，就这，还拉着齐王一起呢，说齐王智勇可以帮衬，到最后连陛下都要被说动。陛下下旨了？还没有正式下诏到中书省，但是陛下的意思现在已经很明显了，就是让信王领行军大总管，齐王任大将军，我为前锋，调镇西军全部3军前往常州。信王此番是想一石二鸟，他想待在常州以逸待劳。若是灭了孙敬的征百越大军，便可立下大功；二来，他想夺取我们镇西军的军权。父亲也是这么说的。父亲还说了，信王一直对东宫垂涎3尺，但是他寸功未立，在声望方面根本无法和赤七郎相比，所以他才迫不及待想去常州打一个大胜仗。孙敬遣征百越大军，用的都是沙场上的宿将，虽疲劳而返，但未必能一击必溃。信王为人轻浮自大，并不治兵；齐王有小智而无大勇，这2个人一起，不仅打不了胜仗，反倒一将无能，累死3军。来，摇！陛下不行了，陛下，你有何事啊？陛下，秦王殿下呈上奏书，请圣阅。不是让他闭门思过的吗？这知道自己错在哪儿了吗？啊，还上什么奏书？不看。哎，父皇，您还是看一眼吧。如果三弟他有什么逾矩的要求，您也好驳斥了去。儿臣夙夜忧叹，寝不安息，恐以追封一事，见难于父皇。斯人已逝，为人子者，生世敬爱，死世哀戚，敏感于内。朝中同僚为儿臣谏言，感怀孝道，其情可悯。然先母追封为昭仪，为礼法所致，儿臣不敢逾矩，由父皇决断即可。我已经上书陛下，请追封先母为昭仪，以平朝中议论。想必就在这几日，陛下就会下诏了。殿下，还请顾小姐回府后，转托顾想，麻烦她让礼部尽快安排去皇陵祭祀先皇后的典礼。殿下之时，只有中宫嫡子身份，才能主持这个典礼。想必信王并不愿意错过以嫡子身份去主持祭祀之事。实不相瞒，我不想信王和齐王领兵去常州。明白了，定将殿下深意转告家父。父皇，三弟在奏书上都说了些什么？他说他不想为难朕，特意请求追封他的生母为昭仪。
当初三弟为了追封之事，连秦王都不想做了，还当朝让父皇您难堪。如今怎么又突然上书认错？所以啊，必须得下旨好好申斥。你看看，叫他闭门思过几日，他想明白了。三弟也可能就是嘴上说的好听，他心里还是在怨恨父皇。既然他已经认错了，我觉得还是追封刘氏为贤妃吧。毕竟你和莱儿的母亲都追封皇后了，那些大臣们说的也有道理。我就你们3个儿子，唯独他母亲被追封为昭仪，的确有些不妥呀。三弟偏偏在这个时候上奏书，我看就是想要领兵去常州。如果他一认错，父皇您就让他领兵，这未免也太过骄纵了。这怎么能让他以后畏惧父皇您的威仪呀？放心吧，既然闭门思过有用，那就让他再闭门思过一段日子。小魏，秦王都已经闭门思过这么久了，怎么突然才想起来要看他？他上书给皇帝，奏请追封生母为昭仪，但礼部成了皇帝的旨意，最终追封为贤妃。此事已成定局了。秦王已经退让，此事不是应该已经了结了吗？纷争是可以了结的，但是人的心要是受了伤，哪是能说好就好的？我得去看看他。小伟，咱们好不容易翻墙进来，可这秦王府这么大，殿下会在哪儿啊？你不是有哨子吗？快叫耳朵来带路。啊，对啊。哎，桃子，何校尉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快带我们家校尉去见秦王。好，跟我来。走。拿酒来，拿酒来。放下就行，我自己来。真的不用我来倒酒吗？一人独酌，未免伤神。我陪你啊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秦王官在府中是否过着酒池肉林、美人在怀的日子啊。酒池肉林倒没有，美人吗？此刻的确在此。十七郎，你还好吗？不怎么好。我的母亲为了生我难产而死。自从我来到这人世间，也不曾有过一日孝顺过他。他出身卑微，生前在梁王府中，就如同一根野草，无人问津，无人在意。他死后多年，连个名分都没有。那日在朝堂之上，我就心想，我哪怕拼了这秦王不走，我也要替他争一争，哪怕就只是一个虚名。可就这么一个虚名，他们都不肯给他。
父皇什么都不肯给他。从前我知道我父皇不喜欢我，他怪我克死了我母亲。我还以为他心里有那么一丝丝在意我母亲，如今我才发现，他对我母亲的死好像根本毫不在意。他嫌弃他出身卑贱，对他如同婢女。你说，我母亲为了生我而过世，是不是很不值得？我娘为了生我，也吃了不少苦。据说当年她喝过的药渣，都能堆起一座小山。但我娘在世的时候，经常说，她觉得这辈子最值得的事情，就是把我生下来。石七郎，什么恶月生恶子，这都是糊涂人才说出的混账话。你娘辛辛苦苦把你带到人世间，才不想看到你现在这样自怨自艾，而是希望你可以潇洒恣意地活着。潇洒恣意。潇洒恣意。人生哪有潇洒恣意啊？我本以为收复了西长京，就可以功成身退。可你看现在，这西长京里，这皇宫里，这秦王府，殿宇重重，勾心斗角，天罗地网。我呢？我连一件小事都做不到。我连替我母亲争一个虚名，我都做不到。我不知道我还能做些什么。我觉得我好没用，我觉得我好没用。其实我很难过，我心里特别难过。我知道，石七郎。其实，我特别羡慕崔大将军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可以一直陪着你。我这不是来看你了吗？可你待会儿就要走了。好，那我答应你，过会儿不走了，今晚都不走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桃子，这么久没见到我，刚才怎么急匆匆的，撇下我一个人就跑了？因为我
因为我去给你拿这个了。这是什么？这些都是我为你采集的药材。你看，这是黄芪，然后还有当归，这是白芍，还有这些。这些药材有的是我在药铺买的，有的是我直接上山采完以后自己晾干的。其实，我每想你一次，就会去采一次药材。每次想我就去采。那我看看，你一共想了我1、2、4、6，你一共想了我30多次。那，你以后要是想我的话，可以来看我嘛，也可以像秦王和校尉那样，给我写信啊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了。那桃子，你这么长时间有没有想我？那你猜猜喽。我猜，你肯定想过我。你凭什么那么笃定啊？因为如果你不想我的话，你就不会叫我去看你，也不会叫我像17郎一样去给你写信了。是吧？我就说嘛。算什么？17郎，夜深了，我该走了。不许走。17郎，再换一座城池，我就放你走。殿下如想要，这天下皆是殿下的囊中之物，又何须用我去换呢？我不想要天下，我只想要你。你不想要天下，可想要这天下的人，却不会放过你。那就把这天下让给他们，什么都不要，我就只想要你。
石新郎，石新郎，你终于醒了。现在什么时辰了？都过了50了。我记得我昨晚在亭子里喝酒，然后我就喝多了。我还做了一个美梦。做了一个什么梦啊？一个特别特别幸福的美梦，就像是真的一样。你一定是梦到何校尉了。哎呀，这哪来的何校尉啊？我看你啊是得了相思病，病入膏肓了。昨天晚上明明是你自己在这儿喝闷酒，我要陪你喝，你还把我赶走了。是。小伟，吃一点。你吃吧，我没什么胃口。可不是没胃口嘛，你一个晚上都没睡。哎，咱们要不要去前面镇子上找个客栈，打尖歇息半日再赶路？不用了，其实昨晚我也打了个盹儿。你说说你，千里迢迢、披星戴月的赶来见秦王殿下，怎么就不多留几日？只跟殿下说了那么一会儿话就够了。我只要看上他一眼，就放心了。要是被旁人发现了，又要生出很多枝节来。只是不知道，他如此伤心，如此内疚，要过多久才能释怀？反正我还是觉得，两个人还是要长长久久的在一起才好。只说那么一会儿话，哪能够啊？我看有些人是想跟他的耳朵长长久久的在一起。小魏，不过你还真别说，我才离开他那么一会儿，我真的就想他了。你呢？你想不想秦王殿下？确实，一日不见，如隔三秋。就是嘛。十七郎，十七郎。你做什么去了？昨天桃子不是来了吗？她说她想吃干果，所以我早上就买了一些，正准备找人给她送过去呢。昨天桃子来了？对啊，她跟何校尉一起来的。哎，也不知道她现在走到哪儿了，有没有打尖吃饭？他们什么时候走的？天不亮就走了。何校尉说不好让看守的羽林卫看到，所以他们天不亮就翻墙走了。我要去见他。啊？我有好多话要跟他说。哎，十七郎，可是陛下下旨说让你闭门思过，你这样不就抗旨了吗？那又如何？天王老子来了，我也要见他。客官请坐。客官，要不要试试我们这里的新茶，清凉润口。好，再来些吃的吧。好。小伟，我们天黑前应该能赶到洛阳。哎，你们家店还挺雅致，买茶还送花啊？两位请慢用，
小伟，尝尝。好香啊！怎么还多倒一杯啊？还不出来吗？这里好挤啊！哎呀，你怎么来了？就是想来看看你啊。昨天晚上还没看够吗？昨晚呢，醉眼朦胧没有看清楚，辛苦了，这么远跑来看我，让你奔波劳累。心甘情愿，不觉得辛苦。过些时，我也一定会去看你。殿下出此言，不怕被误会吗？还以为你要带着兵来收回洛阳呢。我阿爹可是一直想着要跟秦王殿下在战场上一决高下，难道你要给他这样的机会啊？他若派你为前锋的话，那我8成要输，到时候束手就擒，难免会有些狼狈。你要手下留情。殿下放心，你若是真有危难，我定会出手相助的。好，得君一诺，敏感五内。但是秦王殿下实在是太勇武了，切不要给我这样的机会啊！借你吉言。那这样你就永远欠我一个人情，还也还不清啊。我看李逆啊，这就是以退为进啊。他假惺惺的上书给父皇，说愿封自己的生母为昭仪，但父皇仁厚，不就封他的生母为贤妃了吗？这李逆呢，那是在闭门思过，那就是整天在琢磨着如何重掌镇西军兵权呢。大哥，父皇让你留下来，主持母后的祭典，也就只能让你遥领行军大总管之职，让小裴将军独自领兵去了常州。我们须得提防这条李逆对常州之事指手画脚，甚至是夺了镇西军军权呢。这个你放心，我既然是行军大总管，自然不会给他们机会的。此去常州，我只说是形势危急，我只让裴元带了3成的兵力和粮草先行，他一定会以为后续必定会有大军增援。哼，做梦去吧！裴元不是只听从李逆的驱使吗？如果此战大败，我倒要看看李逆还能不能保得了他。大都督，您刚解毒不久，还是先歇息一下吧。李逆这个人啊，行事老辣，我猜他8成是要在常州拦截我召回的征百越大军。京中传来消息，李逆被免去行军大总管之职，责令闭门思过。大概朝中会用信王、齐王为主帅，派兵南下了。敌将无能，累死3军。有梁王这种昏庸无能的小人做君主，竟然软禁李逆，哼，真是自断臂膀。大都督，大都督，派去追踪太孙的人传回消息，太孙似是隐匿在西长京附近的一处村镇。传令下去，生擒太孙，其余人格杀勿论。是。唉，真是时也运也，天命在此，天助我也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裴元派人送来加急文书，说是征百越大军已经渡过了汉水，直逼常州了，催朝廷给常州补足军粮，又催着朝中派出援兵。父皇，依儿臣之见，所谓征百越大军，远道而归，疲惫不堪，而且长途奔袭路上也没有什么补给，区区几万人而已。而裴元出身武将世家，又带兵多年，
不会连眼下都应付不来吧？小裴将军既向朝中求援，若是朝中置之不理的话，只怕裴家会心有想法。二弟，你就是妇人之人，裴家再厉害，那也是父皇的臣子。如果一味的怀柔，他要什么就给什么，那父皇的威仪何在？只是朝中只拨了30%的军粮，委实不多呀。父皇，从前李逆带兵镇西军，朝廷从来不拨粮草，镇西军一样长驱直入，从劳兰关一路杀至收复两京。如今朝廷再次派遣镇西军，已经拨足了30%的粮草。所谓增派援兵，无非就是想坐吃空饷而已。这些都是军营中不成文的规矩，父皇莫受他们的蒙蔽。你是这次的行军大总管，那以你之见，怎么回复裴元呢？依儿臣之见，朝廷必须下令，命裴元不得推诿，即刻从常州出击，一举歼灭征百越的孙部叛军。不懂还瞎来！说好派给小裴将军镇西军的大部呢，开拔的时候只给了小裴将军30%的兵力和粮草，现如今既不给粮草，也不派援军，竟然还命主动出常州迎敌，这不是让我们镇西军的将士去送死吗？交给桃子。哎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这儿给那个何校尉写信啊？朝廷拒绝派援军支援常州，反倒要裴元出击，我又出不了京城，如今之计，唯有请崔家军帮忙支援常州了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哎，石七郎，你让崔家军去解常州之围，这事儿能行吗？反正我在信里说了，就当是我困在常州了，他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你看什么？我在看这天下第一小白脸儿究竟长啥样。该求时就去求，大丈夫能屈能伸。要是能用一封信解常州之围，哎，这软饭吃的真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。嘿嘿，不敢当，不敢当啊。哦，睹物思人呀！唉，我觉得齐王殿下他做的不对。怎么不对啊？他心里肯定知道，校尉你一没事儿就会拿在手里摩挲玩赏，可偏偏要用稻草来做这个，那这3天2头给磨坏了怎么办？他就应该呀，用木头雕刻一个才是，这样才结实。还是谢长儿想的周到，不然他怎么会想到给你做一个哨子？因为怎么弄也弄不坏呀。这么看来，这个秦王确实不可周到。校尉，校尉，怎么说曹操，曹操就到啊？石七郎急信。陛下，陛下，常州急报！如何了？小裴将军奉旨出击，苦战2日1夜后寡不敌众，被孙部叛军围堵，镇西军实不存久。小裴将军身负重伤。那常州城呢？平凉大将军崔乙带着崔家军赶到，一举歼灭了孙部叛军。小裴将军趁机带着残存的镇西军渡河，扎营在常州100里之外。但是，崔乙带着崔家军进了常州城。什么？崔乙占了常州城？父皇，常州乃是军事要冲，不论是落到孙敬手上，还是落到崔乙手上，对我们都是大大的不利呀！父皇，裴元丢了常州城，此罪当诛啊！大哥，现在不是论罪的时候吧？常州城是被裴元弄丢的，怎么就不能追究了呢？当日，父皇拒绝了小裴将军的求援，裴宪大将军亲自入宫，分说请求父皇增派镇西军主力。但是大哥，你当时说，小裴将军是未战，有意避战，后来3道旨意送到常州，迫他出战。如今常州已失，
这个时候如果再定罪于小裴将军的话，只怕裴家会不答应吧。快想想办法！崔姨那个沙胚，上次抢了东都，这次又抢了常州，再这么下去，朕这个皇帝做的还有什么意思？还有什么脸面呢？父皇，儿臣心中倒想保荐一人，若此人能够领兵出征的话，定能收复常州。是谁？臣保荐三弟。不可，李逆正在闭门思过，怎可以带兵呢？三弟自幼能征善战，况且他与孙敬、诸部和崔家军都交战过，尚无败绩。况且这满朝文武之中，只有三弟与裴家素来都十分密切。若此时让三弟领兵常州的话，也许能够打消裴家的不满，重振军心。李逆骄逸狂妄，此前种种的悖逆言行，难道就这么算了吗？那此刻还有谁能领兵出征呢？如此危境，难道要大哥亲自出征吗？大哥乃是父皇的嫡长子，就算是父皇首肯，那满朝文武也不可能让大哥以身犯险去领兵啊！哎呀，行了，还是莱儿说的有道理。去传旨，秦王反省慎笃，免其责罚，即刻率军驰援常州。是。